读经的时间读经是在腓立比书第1章到1到8节。我们要用起音的方式呢，把这个经文呢把它读。我会读第1节，然后弟兄姐妹读第2节，我们就把这8节经文读完了。OK。耶稣基督的仆人保罗和提摩太写信给住在腓立比，在基督耶稣里的众圣徒和诸位监督、诸位执事。第3节，我每逢想念你们，就感谢我的神。因为从头一天直到如今，你们是同心合一的兴旺福音。我为你们众人在这样的意念原是应当的，因你们常在我心里，无论我是在捆锁之中，是辨明证实福音的时候，你们都与我一同得恩。感谢神的话语。我这个时间交给 Michael 为我们今天正道。弟兄姐妹平安很高兴又可以来分享神的话语大家看到我们今天进入到一本不一样的这个书卷里面去开始以前还是让我们一起来祷告。现在天父再一次的感谢你，主啊，带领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朋友们来到你的殿中，主啊，来敬拜你，来寻求你，主啊，求你此时真的是大大的来开我们的眼睛，来开我们的心，开我们的耳朵，主啊，让你的话语再一次的进到我们每个人心里，主啊，让孩子说的，让我们下面听的，真的是来同感一宁，同盟造就。谢谢你带领我们接下来时间，主啊，我愿你的圣灵真的是大大的动工在我们身上，主啊，让我们的全人全心都充满你天上来的喜乐。谢谢你，祷告祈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好，那最近呢看到一个这样的报道，说是在2020年这个疫情以后全美国是它历史记载以来最不快乐的一年。那又如同这幅图所显示的就全球这个什么不快乐的指标我们可以看到全球呢不快乐的指数是在逐年不断的攀升的。其实也蛮常见的。那最近刚好我妈妈从中国过来嘛，然后妈妈呢就比较喜欢聊一些家长里短的事情基本上每一天呢都会跟我聊一些谁谁谁的孩子不幸的自杀啦或者之类的事情，感觉好像这种事情发生的越来越频繁了。但是另外一方面呢，我们今天又生活在一个物质上空前的方便的年代如果你想要一些开心的事情，你只要拿出手机10秒钟之内你都可以搜索到任何最新的喜剧短视频无论你是喜欢郭德纲还是沈腾之类的一切的东西可以让你开心的玩意，基本上半分钟之内你肯定可以搜索得到。但是正如所罗门他所说的虚空的虚空，好像这些东西都没有办法满足我们。那今天呢我们看到我们刚刚读到腓立比书然后选了这本书，因为其实在选这本书的时候呢，是在决定讲这个传道书的时候就已经想好了，因为要平衡一下嘛，一本旧约的，一本新约的，一本看起来让人非常绝望的一本书，一本非常冷门的书，然后再配合上一个非常充满了喜乐、非常清扬的非常这个 popular 的一本书，然后从这个让大家从这个所罗门的虚空的虚空里面挣脱出来。那腓立比书呢是一种基本蛮特别的保罗的书信非常特别，因为它是很少数保罗的这个书卷，它非常从头到尾都洋溢着一种喜乐的情绪在里面的书。但是呢，当我开始准备这个讲道的时候呢，然后突然发现，然后跟牧师的每日灵修撞车了。现在因为刚好灵修的部分也进入到腓立比，所以说那时候就想说，我要不要换一本？后来再转念一想呢，我觉得这样蛮好的，
因为每日灵修是注重在个人灵修，然后非常重要，每一天这种用属灵的方式去读这样的经文。那我注重于这个诗经式的讲道，所以说呢，刚好呢让大家有个全面的了解，所以也是相辅相成的。所以我们就进入到这个今天的这个腓立比书里面去，通过保罗保罗真的是一个非常特别的一个使徒通过他在这个经卷里面所讲的东西，也希望对于我们今天这个应该是确实是让人越来越不快乐的时代，我们怎么样在这样的一个时代里面有像保罗那样的喜乐？我觉得这是对于我来讲特别需要的。我承认我自己内心是时常没有喜乐的一个人，所以在准备这样的经文的时候，也是对我自己在想，怎么样通过保罗的信息，让我自己知道保罗他在这样一个情况下，他喜乐的秘诀是什么。在开始之前呢，因为是第一次，所以我们也先来讲一讲这个腓立比书的这个背景特别是对于这个腓立比书，我觉得它的背景对于我们更好的了解这本书整个的内容是非常有帮助的，并且呢，因为这是一个书卷只有当我们把我们自己带入到这个保罗的这个角色里面去，用保罗的眼光再一次的去思想他所写的内容，去看用他的眼光去看他自己的故事，才能够更好的帮助我们来明白他所要表达的东西是什么。我们可以看看这个书卷的怎么样？丹就帮我按一下好吗？这个对，我们可以看一看这个腓立比教会它是怎么样发生的记载在《使徒行传》的第15章和16章。我们先来读一读，好吧？过了些日子，保罗对巴拿巴说：“我们可以回到从前宣传主道的各城，看望弟兄们近况如何。”巴拿巴有意要带称呼马可的约翰同去，但保罗因为马可从前在庞菲利亚离开他们，不和他们同去做工，就以为不可带他去。于是二人起了争论，甚至彼此分开。巴拿巴带着马可坐船往塞浦路斯去，保罗拣选了希拉也出去，蒙弟兄们把他交于主的恩中，他就走遍叙利亚、基利家，兼顾众教会。所以呢，这15节一开头就说了，这个在这个著名的耶路撒冷大会以后保罗和巴拿巴呢，他们产生了一些分歧。这个大会呢，确定了说外邦人不需要行割礼，遵行犹太的一些东西就可以得救。所以说这个大会是非常有意义的，特别是对外邦人来讲，因为在此之后呢，这个福音就大大的在外邦人传出来了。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看到，其实保罗跟巴拿巴呢，因为一些分歧，造成了他们原本是第一次是一起的，现在他们俩就分开了。然后呢，到后面第16章的1到5节呢，就交代了这个腓立比书提到了提摩太在这个另外一个地方加入了保罗的宣教之旅我们接下来可以看这个6到12节，他怎么样来到这个腓立比的。圣灵既然禁止他们在亚细亚讲道，他们就经过弗吕家、加拉太一带地方，到了美西亚的边界。他们想要往庇推尼去，耶稣的灵却不许，他们就越过美西亚，下到特罗亚去。在夜间有异象现于保罗，有一个马其顿人站起来求他说：“请你过到马其顿来帮助我们。”保罗既看见这异象，我们随即想要往马其顿去，以为神召我们传福音给那里的人听，于是从特罗亚开船，一直行到萨摩特拉。第二天到了尼亚波里，在那里来到腓立比，就是马其顿这一方的头一个城，也是罗马的驻防城。他们在这里住了几天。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里很有趣的一点是什么？就是我们要顺服圣灵。然后保罗，我们如果去看看整个使徒行传和这些门徒他们的经历你会发现非常有趣的事情，就像腓力他被引到古实人那里去，彼得呢他被引到哥尼流那里去，保罗呢被引到马其顿那里去，都不是他们原本想要去的地方。所以我们刚刚可以看到，保罗最开始想去什么？重新走他第一次的宣教之旅，但是呢，圣灵阻止了保罗的去向。然后圣灵开启保罗在异象里面显现，来到马其顿，头一个地方就是什么？腓立比。所以说呢，从这里面我们每一个基督徒其实可以学到一个很好的功课，就是我们是不是愿意顺服圣灵，随时被改变。我们时常有我们自己的计划，但是我们要想到一个，就是谁是真正制定计划的那一位呢？也许我们可以规划好未来的10年，可是我们真的有那个时间在接下来的10天里吗？这都是未知之数的。所以通过这个保罗
通过这个彼得，通过这些腓力，特别是如果你去读一些这个历史上很有名的宣教士的这种自传，你会发现其实大多数人哈，我最近刚好大多数这些宣教士，他们最后去服侍的禾场，都不是他们最初想要去的地方，都是神一点一点的带领，一点点的调整，到最后来到他们想要去的地方，然后去宣教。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看到几经辗转哈，保罗第一次、第二次的宣教之旅，几经辗转以后，来到了腓立比这个地方。腓立比呢，就在今天的希腊的边界，它呢位于这个爱琴海大概沿海的9英里的地方呢，它其实是一个不大的地方，在当时呢，人口最多不过1万人。虽然它是一个不大的地方，但是刚刚经文里面也提到过，它是这个马其顿哈，就是这个马其顿地方头一个城，并且呢，它是一个住房城。所以说呢，它的地理位置决定了它其实虽然它不是一个都城，但是呢，它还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地方，无论是在它的军事上面，还是在它的经济上面。它经济上面呢，在当时也是一个非常发达的地方。我们也可以看看这个这个腓立比的一些历史哈，它建于呢公元前4世纪，被这个亚历山大的父亲马其顿腓力所建立，所以用他的名字命名了。但是呢，在保罗的时代，他已经成为罗马的当时的一个殖民地哈。因为在这个公元前31年的时候呢，这奥古斯都就是这个屋大维哈，罗马的第一个首相哈，打败了当时他的同僚哈，然后就用自己的名字命名了这个地方。所以从那以后呢，这个腓立比就属于罗马的管辖范围。他呢，在这个罗马的法律之下呢，当时的人呢，上层阶级呢是什么？罗马的这些说拉丁语的这些人贵族，所以说希腊语的这些外来的侨民呢，就是属于当时最底层，但是同样呢是基数最大的一层。而这些的人群呢，正好是保罗所服侍的目标。我们知道保罗他有个习惯就是什么？他每到一个地方，他第一个要去的地方就是这个犹太人的会堂哈。我们可以看看他当时在这个腓立比的宣教大概是个什么样开始的哈。这16章到24节里面说，后来我们往那祷告的地方去，有一个使女迎着面来，她被污鬼所附，用法术叫她主人们大得财力。她跟随保罗和我们，喊着说，这些人是至高神的仆人，对你们说救人的道。他一连多日这样喊叫，保罗就心中厌烦，转身对那鬼说，我奉耶稣基督的名吩咐你从他身上出来。那鬼当时就出来了。使女的主人们见得力的指望没有了，便求助保罗和希拉，拉他们到市上去见首领，又带到官长面前说，这些原是犹太人，竟骚扰我们的城，传我们罗马人所不可受不可行的规矩。众人就一同起来攻击他们。官长吩咐剥了他们的衣裳，用棍打了许多棍，便将他们下在监里，嘱咐禁足严谨看守。这禁足领了这样的命令，把他们下在内监里，两脚上了木狗。所以我们看到哈，保罗他的在腓立比的宣教是一帆风顺的吗？当然不是。我们可以看到他开始只是想忠忠心心本本分分的传扬耶稣基督交给他的福音，并且呢，他也行了神迹，赶了鬼。但你要知道，这个鬼呢，是当时这个一个女人附在他身上的一个非常有利可图的一个手段哈，像我们现在什么算命之类的东西，但是呢，是一种巫鬼邪术。保罗把这个鬼赶出来了，但是这个女人的主人呢，看到他吃饭的东西没有了，所以就十分的生气，然后就去把这个算是把保罗冤枉了一顿，并且呢，保罗和希拉是什么？他被毒打了一顿，而且被关到监狱里面，可以说是无妄之灾哈。对于保罗来讲，我只是做一个我作为基督徒该做的事情，那并且我还是罗马的公民啊，但是我在罗马的公民，在罗马的统治范围里面，我既然遭受这样的对待，可以对于保罗来讲，在腓立比最开始的经历，在常人眼里看来是一件非常不好的经历，甚至是让人想起来就很生气，觉得很冤枉。我最受不了的就是委屈了，但是呢，他受了极大的委屈。但是如果我们去读这个腓立比整个书卷，你会发现，当保罗回忆起他腓立比之旅的，他里面是充满了喜乐。当他提到那些人的时候，他内心里面没有一点一点的苦毒哈。所以这是个非常有意思的东西。接下来我们要看看保罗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哈。这个腓立比书信呢，在保罗的书卷里面呢是比较没有争议的，是保罗所写的，因为从他一开头就非常清楚的指出了写信的人是保罗，
并且呢，无论是从他的语言啊、文字啊、行文的风格上面呢，都是非常的保罗，并且呢，和其他的一些文本的出处啊、时间、地点呢都对得上，所以说比较没有争议，是保罗所写的。保罗是谁呢？大家如果读圣经读得很熟的都知道，他原名叫扫罗，可能是因为这个扫罗王，因为便雅悯支派，保罗也是便雅悯支派，然后原来叫扫罗，然后呢，大约生于这个公元前1世纪的前10年哈，他呢，从小在这个大树地方长大，这个地方呢是相当于怎么说呢？现在一个大学城吧，所以说他从小呢就接受了当时来讲非常良好的，无论是宗教的教育，还是一些文化上的教育，所以他也会希腊文，他也会希伯来文。然后他也有他哲学的一套的思想，所以说保罗呢算是一个有才华、有学识，然后地位相对来讲是比较高的一个人哈。然后他是犹太人当中的犹太人，他而且是一个法利赛人，同时呢，在这个身份上呢，他又是一个罗马的公民，算是在这个使徒里面比较出色，在常人看来比较出色的一个人哈。然后呢，他呢以前是什么？如果我们去读，知道他以前是积极迫害基督教教会的一个人。那在这个大马士革路上呢，主耶稣亲自的跟这个当时还是扫罗的显现，说扫罗你为什么迫害我？后来呢，扫罗就意识到这个人呢就是他所迫害的基督，而通过这一系列的这个奇妙的事情呢，就让保罗大大的反转，他的生命也从此发生了180度的反转，从以前一个迫害基督徒的人，到后来变成了一个他被迫害的对象，并且呢开始了他宣教的之旅。我们知道保罗他大概这个一生中他走了超过1万公里的路哈，从这个我们看到的地图，从这个犹太一直到马其顿，一直到腓立比上面，一直到希腊的边界，然后再回来，所以说他被大家称为这个外邦人的使徒。福音有很多的地方，应该说福音对外邦人能听到福音最重要的一个工程，可以说就是保罗，他就是这样一个人。在他信了主以后呢，他也不是说丢弃了他原来这个犹太教的信仰，因为对于他这个法利赛人，他从小所说的教导就是像在这个申命记6章第4节里面就说耶和华是独一的神，对于他来讲，他非常清楚耶和华就是一位的神。但是当他信主以后呢，他这个基督跟这个耶和华，我们可以在这个腓立比书里面，另外就是可以看到怎样的保罗在他的这个思想里面，他的三位一体的概念是非常的丰盛的。其实对于常人，如果我们仔细去推敲的话，所以说到这里，我也觉得今天我的信息呢，已经很好的被 Uncle Doing 的这个无论是诗歌还是祷告都已经讲出来了。我觉得 Uncle Doing 已经用他这个15分钟的时间把我要讲的全部都讲完了。所以说，如果大家没有听到我的信息没有关系，只要听到Uncle Doing 的诗歌就好了哈。那好，我们现在可以看看有这个观念，保罗他怎么样开始腓立比教会的？保罗他是谁？他的遭遇，他的这个背景，保罗的性格，这些等等，在我们的脑海里面，我们也要有这样的一个概念，然后我们再进入到这个腓立比书里面，就可以更好的体会这样的喜乐其实是多么的不容易哈。我们进入到正文里面去，第1章第1到2节说，基督耶稣的仆人保罗和提摩太写信给凡住腓立比在基督耶稣里的众圣徒和诸位监督、诸位执事，愿恩惠平安从神我们的父并主耶稣基督归于你们。所以这个信的开头呢，如果我们去看保罗书信，大概都是这样的开头，从一个问安开始。但是呢，这里跟他的绝大多数书信有一个非常不一样的地方呢，就是关于他的这个 title， 他的自己的称呼头衔是跟他其他书信很不同的。因为如果我们去读保罗其他的13封书信，你会发现绝大多数他的自己给自己的这个头衔是耶稣基督就是使徒，但这里说的是什么？仆人，或者说像罗马书那样的使徒跟仆人共存。但是这里单单他只说我和提摩太是耶稣基督的仆人。我们知道仆人这个原文就是奴隶哈，无论是在当时还是在现代，奴隶都不是一个太好的词哈，这是一个比较负面的。但是为什么保罗在这里非常特意的要用奴隶这个字呢？我们可以看到在腓立比书后面的这1章里面，他说这个基督是什么？反倒虚己，取了奴仆的样式，成为人的
取了奴仆的形象，成为人的样式，既有人的样子，就自己卑微，存心顺服，以至于死，且死在十字架上。他想说的是，他是耶稣基督的奴仆，耶稣基督他自己顺服于天父的旨意，而他跟提摩太呢，借着仆人的头衔，表达了出了他们完完全全顺服于他们的主的权柄之下。他们主是谁呢？就是耶稣。所以我们可以看到，通过这样我们可以总结哈，对于喜乐的秘诀来讲，第1章第2节很开始的时候就告诉我们了，第一点就是我们要完全的顺服于神的主权，或者说顺服于神的意志之下哈。接着我们可以看这个在整个腓立比书里面，这个希腊文的这个 pas 就是中文的一切所有，这里翻译成凡和众，是一个非常多出现的词，从这个第1节到11节，短短的11节里面都出现了11次。而保罗就是说，他写信的对象是所有的人，所以很重要的一点，他想要告诉的时候，当我们去读后面，特别第3、第4章的时候，会发现保罗写这个书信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要呼吁当时的这个基督徒，在腓立比基督徒，我们要去团结，我们要去合一。所以另外一个重点，虽然喜乐当然是整个这个书卷的一个重点，同时另外一个重点就是保罗呼吁我们要去合一哈。而第2节说恩惠平安，这个恩惠和平安可以说是他把这个犹太人的问安的方式跟希腊人的问安的方式结合在一起了。因为平安就是这个希伯来文shalom，就是通常见到人就说shalom shalom shalom，然后他就是说把恩惠平安这放在一起呢，提醒我们就是说恩惠平安，应该说恩典和平安两个东西都是来自于同一位神啊。所以我们如果仔细去想想，他说恩惠与平安来自于父和基督，他把基督跟父也放在同样的位置上。所以说如果我们去想的话，保罗在他的脑海里面，基督就是父神，父神就是基督。然后呢，一切的这些源头，特别是当我们去读这个经句哈，应当一无挂虑，只要凡事借着祷告、祈求和感谢，将你们所要的告诉神，神所赐出人意外的平安，必在基督耶稣里保守你们的心怀意念。所以保罗想告诉我们，当我们完完全全的把自己降服于基督的恩典里面，基督的平安就自然而然借着这个三位一体的神临到我们每个众人。我们知道恩典与平安的源头是在哪里？恩典与平安的源头是在主耶稣基督里。好，我们看第3节，我每逢想念你们，就感谢我的神，每逢为你们众人祈求的时候，常是欢欢喜喜的祈求。这真的是一个非常了不起的陈述哈。我们可以看到保罗在这里感谢神，为谁感谢神？为腓立比教会的人感谢神，而且是欢欢喜喜的感谢神。所以他这里给了我们一个非常好的功课，就是我们作为基督徒，我们时常应该去感谢的是，感谢的是我们身边所遇到的人。如果你对保罗够熟悉，或者你再去读保罗所写的这些，无论是书信还好，还是经卷也好，你会发现，如果你仔细去看，你会发现保罗很少为事情去感谢人，感谢神，但是呢，保罗经常为人去感谢神。就像我刚刚所说的，腓立比教会的这些人真的是完美的吗？当然不是。如果我们去看后面第4章的话，你也看到有很多人需要这个保罗教导上的刺激和劝勉哈。特别是如果我们去看这个哥林多教会的话，哥林多教会算是保罗在书信里面比较严厉的指出问题的一个教会啊，是一个比较糟糕教会的一个典型的代表。但是呢，保罗在哥林多前书一开始说什么？我常为你们感谢我的神，因为神在基督耶稣里所赐给你们的恩惠。所以哪怕是对这个问题非常多的一个教会，保罗最开始还是为这些人献上感恩。所以说到这里，我们每一个基督徒，我们是不是也应该像保罗这样，我们不要用我们自己非常这个挑剔的眼光去看待我们身边的每一个这个弟兄姐妹们而是应该看到这些我们每一个人背后的那位神。特别是保罗在罗马书里面说得很清楚了因信称义，我们这个恩典在罗马书非常强调是白白得来的。保罗他很清楚他自己原来是个什么样的人，自己原来是一个迫害，可以说是血淋淋的这个刽子手但是呢，因着耶稣基督的恩典，他从一个那样的人转变了，如今愿意为这些外邦人跟他毫无关系，应该说他以前最鄙视的一些外邦人，
愿意为他们付上代价。这样的转变，并且当他们想到这些外邦人的时候，你要知道他以前是非常瞧不起，你可以说是非常的仇恨这些外邦人哈，特别是这些信了就是在他以前看来外邦邪教的一些人。但是如今呢，每当保罗想到他们的时候，他知道他自己的境况是什么，因为他知道他原来自己就是在一个最终沉沦，没有办法靠着守他那些律法得救，如今却被基督耶稣白白的恩典救赎出来。因着这样的恩典，所以他才像这里无论是腓立比书，特别像哥林多前书，每当想到人的时候，他不看到人的好坏。可以说保罗他不是看到人的好坏，他会不会指出人的问题？会。但是当他看到人的时候，他更多是看到神，他这个背后的神，他把他的焦点放在一个正确的位置上面。所以如果我们去看他为什么会去喜乐，你就会知道保罗当时说这些话的时候，他是在哪里？他是在监狱里面。当时的罗马的监狱会像我们今天比如说我们今天澳大利亚的监狱一样吗？单独这个一人一间房，然后干干净净的说不定还有电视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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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所以导致了很多人呢时不时都想进去住下。但是保罗那时候的监狱说白了就是一个洞，没有什么通风，没有什么光线，更不要说有什么清洁卫生，有很多很多的犯人死在监狱里面的，当时的记载是蛮多的。所以在那样的情况下，保罗却可以献上感恩。他是在那里有一个宽敞明亮的房间吗？是有一个很大的豪宅吗？是有一个更加漂亮温柔的娇妻吗？是有很听话的孩子吗？还是有很高的工作的薪水然后很多的朋友或者什么什么什么呀都没有。所以说在他那个时候，他除了耶稣以外，他是一无所有的。但是就是这样一无所有的喜乐，才是一个没有办法被夺走的喜乐。当我们拥有的越多的时候，其实你才会觉得我好像可以有更多的东西才能让我喜乐。特别是今天早上说实话，这几天对我自己来讲是一个，当我预备这样的信息的时候，我就在想会不会发生一些事情来挑战我呢？果然不出所料最近孩子3个全部都生病了每当生病的时候，其实是以前的话我是非常烦躁的。虽然我现在没有说我还是喜乐，但是我至少没有很烦躁，所以说还是感谢神的。然后今天早上因为两米他也是在一个生病，所以他会比较吵一点。因为现在接近这个圣诞节了嘛，然后3令呢就会准备孩子们圣诞节的礼物嘛。就是我们有个传统呢，就是说每一个从现在开始到圣诞节，大概有忘记了7、8个还是10个周末这样的话，每个周末你都可以拆一份礼物，一直到圣诞节那天。然后呢，昨天他们拆了一份礼物，然后今天呢早上又继续想要拆一份礼物。昨天我忘记为什么原因然后让他多拆了一份礼物。但是我们也知道，当给他的越多的时候，他就是更多的这种抱怨whinging然后他就说我不喜欢这个。但是这些礼物原本都是他每一次去到比如说 Kmart、Target 他都想要去买的这个礼物。但是当他得到以后呢，可能真的是毫不夸张地说5分钟之内他绝对不会再碰这个东西了。所以今天早上就一直在哭，一直在吵，说我可不可以再拆一个东西。但我知道，因为去年也是这样的，当你拆的越多，你会越来越想拆另外一个，直到你拆完以后，你会发现这些东西我根本都不喜欢。所以这是当他拥有的越多的时候，他就越来越不快乐。当他没有拆之前呢，他其实还好，跟哥玩一下什么什么，很快就过去了。但是当他拆了第一个以后，他就想拆第二个，拆了第二个以后就想拆第3个，一直拆完所有的。然后拆完所有的时候，他就开始大哭，说我这些东西我都不喜欢。我们人实际上也是这样的。所以当我们拥有的越多的时候，我们也会觉得好像这个也不对，那个也不好。但是保罗给了我们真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确据，就是保罗在监狱里面除了耶稣基督他什么都没有。但是呢，我们却从这个书信里面看到了无与伦比的喜乐。特别是像在哥林多前书这里说到，反倒在各样的事上表明自己是神的用人，就如在许多的忍耐、患难、穷乏、困苦、鞭打、监禁、扰乱、勤劳、警醒、布施、廉洁、知识、恒忍、恩慈、圣灵的感化、无伪的爱心、真实的道理、神的大能、仁义的兵器在左在右，荣耀、羞辱、恶名、美名，似乎是诱惑人的，却是诚实的；似乎不为人所知，却是人所共知的；似乎要死，却是活着的；
似乎受责罚，却是不致丧命的；似乎忧愁，却是常常快乐的；似乎贫穷，却是叫许多人富足的；似乎一无所有，却是样样都有的。所以我们看到保罗说什么？他似乎看起来一无所有，但是呢，因着耶稣基督，在他里面样样都有。所以我在这里真的是呼吁我们弟兄姐妹哈，如果你想要真正的喜乐，我们真的是要竭尽全力的保守我们自己的心怀意念在耶稣基督。如果我们真的是得着耶稣基督，如果我们生命中只有耶稣基督的话，我相信我们就已经拥有了喜乐的一切。特别是我们看这个诗人也说，我的心啊，你为何忧闷？为何在我里面烦躁？应当仰望神，因我还要称赞他，他是我脸上的荣光，是我的神。诗人提醒我们，对于我们基督徒来讲，我们会遇到很多的患难，我们会遇到很多的忧愁，但是如同保罗所说的福音一样，这个福音不仅我们需要对外邦人、对别人宣扬，也要不停的对我们自己宣扬。我们要每一天的告诉我们，我们是已经接受福音的人。我们要告诉我们，因着耶稣基督，我们的生命已经被改变了。所以我们要不停的将这样福音的信息再一次的向我们自己宣扬，再一次的向我们自己宣告，让这个福音的种子不断的在我们里面不断的向下生根，向上不断的成长。最好的方式就是在我们困苦患难的时候，在我们忧愁烦闷的时候，我们告诉我们自己，不要去听从这个世界的，我们要去抬头仰望我们的神。所以我们可以在这里总结说，第3到第4节保罗告诉我们什么？我们要关注正确的地方，把我们的眼光往上看，放在神里面，我们在神里面喜乐，并且要为他人献上感恩。看第5节，保罗说，因为从头一天直到如今，你们是同心合意的兴旺福音。我们看到这个和合本翻译的，我觉得和合本翻译的非常优美啊，我觉得是在中文里面翻译的最优美的这个一个版本哈。他说同心合意，这个希腊文的 koinonia， 它呢其实是这个就像英文说的是什么 partnership 不对啊，这个团契哈，参与。他说我们非常重点，他的喜乐一个非常关键的要素就是这个同心合意，就是这个基督耶稣里面的团契伙伴关系。所以说保罗说，为什么我这么喜乐呢？因为我跟每一个弟兄姐妹都是福音的合伙人。然后呢，告诉我们这一段的关系呢，是被耶稣基督所建立的。在保罗这个腓立比书第3章10节里面告诉我们，是我认识基督，晓得他复活的大能，并且晓得和他一同受苦，效法他的死。所以我们这个 Koinonia 的这个关系，团契的关系，是被耶稣基督这个第2个位格自己所建立的，并且第2章第1节告诉我们，所以在基督耶稣里有什么劝勉，爱心有什么安慰，圣灵有什么交通，心中有什么慈悲怜悯。这里的圣灵有什么交通，也是因为为了这个行文的流畅优美，他这样翻译呢。那其实他也是这个 koinonia， 就是 any participation， 就是在圣灵里面的这个团契，在圣灵里面的这个参与，保持了耶稣基督所建立的这种非常美。可以说我们弟兄姐妹的关系是血浓于水的一种关系，不是这种普普通通的朋友之间的关系。保罗想在这里表达的是，因着耶稣基督亲自的建立，因着圣灵亲自的保守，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的关系是一种斩不断的关系，是一种没有办法破坏的关系。所以哪怕有一些人在保罗看来做了一些不符合教导的事情，但是没有关系，对于他来讲，他还是他的弟兄姐妹。哪怕做了一些伤害他的事情，但是没有关系，他还是在耶稣基督里，在圣灵里，在父神的爱下面的弟兄姐妹的关系。所以因着这种 koinonia 的关系，所以保罗说，为什么我这么欢欢喜喜？就比如说这个托尔金哈，他非常著名的魔戒哈，托尔金他是一个天主教徒，就是其实他这本魔戒的书呢，也是非常有这种基督教的背景和这个思想在里面的。就是他这个 fellowship 里面所形容的这个故事是什么？我们看到这个 fellowship 是什么？团契是什么？有霍比特人，矮矮小小，然后精神非常充沛，然后也非常疯疯癫癫的这个霍比特人，还有这个矮人
非常的敦实，然后喜欢喝酒的一个矮人，还有呢一个非常高傲的精灵，剑术了得哈，然后还有这个人类，其实人类是最复杂的一个这个形象在里面哈，这个甘道夫。所以看到我们虽然每一个人都不同哈，我们虽然每一个人都不同，我们教会里面也是每一个人都不同，我们来自于不同的国家、不同背景、不同肤色不同的文化，甚至我们还可能会在此之前彼此的敌对。但是呢，因着我们在耶稣基督里面，在福音里面这个团契的关系，我们有这种血浓于水的关系，并且更重要的是，我们有相同的使命。所以说，我们友谊是一方面，另外我们有相同的使命又是另外一方面。所以当我们把这两者都结合在一起的时候，我们就有像这个魔戒里面这样牢不可破的一个团契的关系，为着同样一个目标，我们情愿牺牲自己去完成这样一个目标，而有这样一个美好的一个图画。所以弟兄姐妹们，我们今天坐在这里，我觉得不是巧合，我们因着同一位神，我们虽然彼此有不同，但是呢，我们却可以在神里面庆祝这样的不同。这难道不是这个世界上所提倡的吗？庆祝 diversity， 我们这才是真正的庆祝 diversity。 我们每一个人都是不一样的，但是呢，在耶稣基督里，我们这样的不一样却是可以成就一个相同美好的愿望。耶稣基督福音的使命，耶稣基督对我们每一个人的爱，耶稣基督对我们每一个人的旨意都是相同的。所以说，因着这样的关系，保罗心里发出这样的喜乐。特别是在我们今天的生活中，在我们今天的家庭中，你身边最亲爱的人，你的配偶，你的孩子们，他们是你的弟兄姐妹吗？如果不是的话，请让他们成为你的弟兄姐妹。同样的，在这个关系里面享受这样的一份尊荣，享受这样一份关系，这样的关系是耶稣基督自己所建立的，并且更重要的是，这样的关系到如今，到今天、明天，一直到永远，被圣灵所保护的。我们接着看第6节，我深信那在你们心里动了善功的，必成全这功，直到耶稣基督的日子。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保罗在这里呢，从感恩，然后呢，告诉我们，他非常清楚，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关系呢？是因为耶稣基督自己亲手所建立的。那一位是谁？就是耶稣基督。并且呢，他说这是耶稣基督所动的善功。这里的善功呢，很多人会觉得是救恩，当然它也可能包括救恩，但是在这里的语境里面呢，更多的是保守这个第5节同心合意兴旺福音的这种关系。并且他说从头一天一直到耶稣基督再来的日子。所以说我们不要去担心，我们不要去忧愁，我们这一份的关系是从我们信主的第一天一直到我们见主面的那一天，都在耶稣基督自己的手里。所以说保罗在这里很清楚的把他的这个讲道的重心偏移到了对于耶稣基督的信心上面。他为什么这样欢欢喜喜？因为他知道他有着一份不被破坏的关系，这一份不被破坏的关系被耶稣基督自己所保守，所以他非常的享受这个团契的关系。如果他是一个人的话，他可以说我无时无刻的不亲身的，就像我坐在安克杜因旁边，我坐在林牧师的旁边，虽然我人身处于这个罗马的黑牢里面，但是你可以在耶稣基督里，我就在你们的身边，并且永永远远的直到耶稣基督再来的那一天。所以我们要有这样的一个 mindset 在我们的脑海里面，你是旁边所坐的，你的配偶，你的孩子，都是在这样一个关系的带领下。所以说不管你愿不愿意好好的享受这样的关系。就像第2到第3节里面说的，我们不要把我们的眼光看在这个人的问题上面，而要把眼光看在背后的神上面。神所保守的，安排在你身边的，好好去享受他们，因为你们有这样一个美好的关系。所以说我知道特别是夫妻之间经常会为着一些的东西产生矛盾和分歧。但是如果你们都是信主的，你们要知道将来有一天你们一定会永远在一起。所以不要有一天到天上，然后耶稣见到你说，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和一个坏消息，好消息就是你可以上天堂，坏消息就是你太太也在那里。所以我们要知道，我们有一天
我们一定会跟我们现在呢，如果你跟你的先生太太吵架了，请把我们眼睛看到上面，跟他和好，因为将来他会一直陪你到天上，永永远远的。所以说，还不如现在我们就好好的享受这样的一份感情。所以第3点呢，我们就想说，享受在基督保护下的这种美好的弟兄姐妹团契的关系。好，我们看第7到第8节哈。我为你们众人有这样的意念，原是应当的，因你们常在我心里，无论我是在捆锁之中，是明辨证实福音的时候，你们都与我一同得恩。我体会基督耶稣的心肠，切切的想念你们众人，这是神可以给我做见证的。所以呢，从这个感恩转向到确据哈，保罗其实在这里用了一个非常强烈的这种非常个人的一种感受。他想说，他对这个腓立比教会弟兄姐妹的爱，其实不是口头上说说的而已，而是真的有更深的含义。比如说，我们来看他在哥林多这里说的：“我说这话不是要定你们罪，我已经说过，你们常在我们心里，情愿与你们同生同死。”保罗不仅仅是说腓立比的弟兄姐妹啊，我想念你们，我爱你们。他更多的是在这种团契的关系里面呢，更重要的一点是愿意为对方所牺牲。也许这个就是这个团契能够保持真正的奥秘，就是当我们愿意为着对方去舍己、去牺牲的时候，你会发现这样的一份关系是更加长久、更加深远的。特别是第8章这里说：“我体会基督耶稣的心肠，切切的想念你们众人，这是神可以给我做见证。”如果你去读原文的话，其实你可以发现这里的这第8节这一句话，会让很多的学者觉得非常的尴尬，因为他的用词非常的露骨，可以说非常露骨哈。因为这个心肠原本就是指我的内脏这些东西，然后加上切切的想念你们，所以说用一种非常通俗的话去讲，就是保罗在说腓立比的弟兄姐妹啊，我心肝宝贝们，我真是想你想到我心痛啊。但是保罗在这里用一个非常强烈的个人的情感的词在这里面，他想说的是什么呢？我为什么这样说？是因为我体会耶稣基督的心肠，并且最后他非常的强调、刻意的指出，这是神可以给我做见证的。说的是什么？我说的都是实话，因为我里面有耶稣基督的心肠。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一步一步的，保罗从最开始的简单的感恩，到后面慢慢的移动到这里说：“我爱你们，想念你们，想到我的心肠肺腑里面去。”为什么会这样？就保罗是一个非常多情的人吗？当然不是。我们知道保罗是一个无情的法利赛人没有搞清楚，他是一个无情的法利赛人。但是呢，他在这里却用了一个真的非常多情，可以说是多愁善感的用词，说我想你们，想到我的心肠肺腑里面去。是为什么呢？是因为此时的保罗，他的心思、他的意念已经被基督占有了。对，看上去好像是2颗心在同一个身体，保罗同一个身体里面跳动，实际上呢，是一颗更伟大的心已经完完全全的占有了保罗的身体，是耶稣自己的情感此时占有了保罗这个仆人。所以保罗所说出的话，更多的是表达出耶稣基督对我们每一个人的思念，对我们每一个人的宝贝，对我们每一个人的喜爱。所以通过从这里，我们也去看到说，不是简简单单的，当我们愿意将我们的生命为主所奉上的时候，当我们基督徒愿意被圣灵所动工、所感动的时候，我们就能够拥有耶稣基督这一份爱。这不是简单的，并且这是可以去实现的，因着我们有一个3位一体的神。我们每一个人在耶稣基督升天以后，圣灵降临在凡所相信的人。所以此时如果你真的是相信耶稣基督的话，那么圣灵必定会在你身上。当你愿意降服于圣灵的时候，圣灵怎么会不在你身上动工呢？如果圣灵是基督，如果基督是父神，那父神对我们的爱会不会在我们身上显明？所以当我们愿意这样去做的时候，当我们再去看我们的环境，再去看我们身边的弟兄姐妹的时候，
我们是会用我们自己的眼光去看呢，还是会用基督的眼光去看？所以呢，最后在这个7到8节里面，我们也可以说，关键的一点就是让基督占有你的身体。通过这个三位一体的神，我们可以拥有耶稣基督的爱，这是可以实现的。那说到这里呢，其实我也想更多的去延伸一下哈。我在这里不是要去秀恩爱或者什么，只是简单的举个例子啊。对于这个三位一体的应用哈，就是以前呢，三令会经常说，他最害怕的一件事情呢，就是怕他老了以后不记得我。这个实在也是一个蛮正常的事情哈，人老了都会有一些老年痴呆呀或者失忆症哈。确实对于他来讲呢，觉得最痛苦的事情就是你不记得你所深爱的人了，当老了以后其实蛮常发生的哈。只是呢，有一天刚好上课的时候，我们在讨论这个三位一体的时候，我们老师突然就是说了一个，我觉得真的是一个让我醍醐灌醒哈，一个新的思路。这就是说，其实这个也可以成为我们一个传福音很好的契机。为什么？因为如果我们每一个，如果这个失忆的人也是一个基督徒，然后你自己你的亲人他失忆了，他也是基督徒，你也是基督徒，但是呢，因着这个三位一体的关系，我们每一个人身上都有圣灵的内住，所以哪怕他此时不记得你，因着我们身体和头脑的限制，我们的认知产生了一定的损坏，没有办法正常的工作，但是我们不要忘记了，我们是有一个属灵的灵界的存在，所以我们的脑海里面要有着这样的一幅画面，就是哪怕你的亲人、你的爱人此时完全不记得你，你曾经如此深爱的人，现在视你为路人甲，但是你要知道，在灵里面真的是有一个相通的，因为你们都是来自于同一个圣灵，所以我们脑海里面要有着一幅图画。当他打骂你、叫你滚蛋的时候，叫你走开的时候，不要灰心，也不要丧气，因为有一位圣灵的保守，有一位父神的同在，在灵里面，你跟他是直接联系的。所以当我们认清楚这样的关系以后，不要轻看这样的关系，不是嘴上说说而已的，不是说我们只是嘴上说我们灵里有沟通，是真的是有一个灵界的存在，有一个圣灵的保守。如果我们能够超脱我们在地上肉体的限制，我们真的是可以看到，在灵里面他是认得你的，他是记得你的，在天上以后你们再重新相见的时候，他是知道一切的。所以说这个真的是对于我来讲打开了我对于这个三位一体一个新的应用哈。因为如果不是基督徒，说实话，你在这个世界上面对这样的情况，你也是一点办法都没有的，就只能任凭事情的发生，然后你每天陷在这种无奈，陷在这种繁琐，陷在这种绝望里面。但是因着我们是基督徒的缘故，因着我们有一个三位一体神的缘故，所以我们有着唯一的一个盼望。除此以外，你可能对于这种东西你也再也找不到任何的方法，任何可以给你带来希望的事情了。所以要记得，因着有这样一个神的存在，我们可以给这些将来我说对，那天我回到家里以后，也将同样的事情跟桑尼说了。哪怕有一天你不记得我，或者我不记得你，但是请不要忘了，我们在基督里面，在圣灵里面，我们是相通的。你要记得，你脑海里面要想象出那一幅图画，基督在牵着我们，我们两个还是在一起的。这就是我最后想说的哈。那接下来呢，在结束的时候呢，我想用这个圣西比廉他给他的好友这个圣多纳图斯写的一封信里面，就描述了保罗他所想要描述的这幅状况。我们可以一同来读一下哈。多纳图斯，当我从这个被葡萄藤笼罩的美丽花园中眺望时，这似乎是一个令人愉快的世界。但是如果我爬上一座高山，眺望辽阔的大地，你很清楚我会看到什么：公路上的小偷，海上的海盗，露天剧场里为了取悦鼓掌的人群而被谋杀的人，在所有的屋檐下都是痛苦和自私。这真是个邪恶的世界，多纳图斯，坏得不可思议。然而在他们中间，
我发现了一个安静而神圣的民族。他们发现了一种快乐，这种快乐比罪恶生活中的任何快乐都要好1000倍。他们被藐视，被迫害，但他们不在乎。这些人多纳图斯是基督徒，而我是他们中的一员。我觉得这封信看完以后也让我非常感动，就是保罗所表现的这样，好像看上去他是一个不应该去喜乐的一个人，他可以有很多的理由对着他目前所在的一些状况产生很多的抱怨，甚至厌世，觉得已经不值得他再去生活下去了。但是保罗告诉我们什么呢？他为着腓立比的教会感恩，并且他不在乎他所处的环境是什么样子，因为他是一名基督徒。就像这圣西庇里安所说的，我不要去看这个世界的邪恶，而我看到的是什么？我们作为基督徒，我们应该去怎样的去在这个看似非常糟糕的环境下面，我们喜乐的去生活，将这样喜乐的信息也能够带给其他的人。这是为什么今天这个标题叫做是初闻悲死笼中雀，安知喜胜比翼鸟哈。所以说保罗呢，你看上去好像很悲惨，像笼中之雀一样的，没有自由，什么都没有。但是呢，他呢，殊不知他里面的喜乐就快活过于这种比翼鸟。好，最后呢，我们用这首文艺诗歌《常常喜乐》来结束我们今天的信息。那就可以放一下吗？常常喜乐，向主高歌，无论环境如何，高山或低谷，主都看顾，相信就能蒙福。常常祷告，耐心等候，主做事有定时，流泪撒种比欢呼收割，相信就有喜乐。下垂的手再一次举起来，封闭的心再一次敞开，抛开一切忧虑，放下一切重担，来到主的面前，我喜乐满怀。冰冷的心被主爱来温暖，干渴的灵被主爱充满。主是我的力量，主是我的高台，死荫幽谷一路有耶稣陪伴，他永不离开。常常喜乐，向主高歌，无论环境如何，高山或低谷，主都看顾，相信就能蒙福。常常祷告，耐心等候，主做事有定时，流泪撒种比欢呼收割，相信就有喜乐。下垂的手再一次举
切重担，来到主的面前，我喜乐满怀。冰冷的心被主爱来温暖，坎坷的灵被主爱充满。主是我的力量，主是我的高台，赐你勇